去当年我在东海游玩，扣分东海龙太子百般阻挡，是我以他休假缘故，我抽出月亮剑，畏罪又大，上好阿爹，爹爹知我难逃天条大罪，爱我离开，为报答爹娘温情，我刻骨含泪。精灵低级，将我炼灰化身，我修行正果，玉皇大帝见证，铁封我为三太子。